那咋整呢？算了算了，好了，不许动。挖着肉干，三娃把肉干放在盆底下啊，三娃不许叫了。等会儿的，等会儿啊，我掐点啊，家人们啊。来，等会儿，各就各位，倒计时启动，雷达之类的啊，开始计时啊，来，三娃啊，一、二、三，哪儿的肉干？三文肉干呢？你要给三，你要给三文高兴坏了！哎，咱们看给三文高兴坏了，你看看，肉干拿出来，三文肉干。三文能怼，三文能怼到明天早上，你信不信？啊，三文能怼到明天早上。三肉干呢？一二，拿走了啊！肉干咋没了呢？三，你看看，没了。啊，没了。哎，欢迎亲家啊，欢迎亲家，给我亲家点点关注，三文在这儿呢。在这儿呢啊，哎，你在这儿呢啊，这不算啊，家人们，这也不算啊。狗狗这样叫会不会扰民？就那么小牛蛋的叫唤，把小牛蛋的嘴给它缠上吧，不行。啊，家人们，给亲家点点关注啊，土豆先生啊，家人们，在几行麦呢？土豆先生是在线主播一号麦，家人们啊，在线主播一号麦啊，三文的老公，老四的爸爸，老四的爸爸，老大的爸爸，小迷糊的爷爷。啊，腐妞的老公公，石榴的老公公，家人们啊，你们有想看的，你们可以给他点点关注啊，家人们啊，咱自己家人，老铁们啊，妥妥先生，你们可以给点点关注啊，我们平时的时候总会在一块玩啊，这不算，家人们啊，邻居没找过你吗？邻居，说句实话啊，邻居还真就没找过我，邻居还真就没找过我，家人们。啊，你说咱邻居该多好，是不是？三做好了，这不算啊。三文找了半天没找着，他自己会打开吗？他自己会打开笼子吗？不会打开笼子啊。不许动，闹闹啊，三文啊，再重新来一次。啊，你哥啊。我非得把你弄，这嘴太碎，小明这嘴太碎了啊。快点过来，过来！这你叫唤，谁也不叫唤啊！别忘了，那你叫啊！那你叫唤。
他总叫唤，家嘛，不是说我非得给他缠上，因为小牛大你们都听见了，他叫唤个没完，你再叫唤你啊，他叫唤个没完，知道家吗？对不对？刚才你们都听见了，你们总是说三三八，你这样式的邻居不扰民吗？啊，你这样式邻居不扰民吗？对不对？啊？没事啊，我缠的一点都不紧，我就给他缠了一层，我就给小明缠了一圈啊，一点事儿没有啊。好，三个过来，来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这回小明就不叫唤了啊。你看这回家咱突然之间就屋里就安静了，兄弟们，一下就老实了，是不是？屋里一下就老实了。哎，那肉干呢？好，三个做好了，跟他沟通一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我都跟他沟通三年了。小迷糊，我都跟哥都沟通三年了，哥还沟通啥？一分钟，三万你几秒之内你就给他拿出来啊！等会儿的啊，来，哥就个位，三万啊，一、二、三，怎么看你？拿出来，拿出来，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拿出来。再用这最笨的办法。啊，三分是最笨的办法了。拿出来呀，拿三分，你拿这玩意儿都能当害。拿出来，拿出来，再拿出来，拿出来了啊！行，29秒，三分二十三十秒啊，三分用了个30秒的时间。你看小明是不是家吗？小明不叫唤了吧？是不是？好了。下一位让小明来，家人们，行吗？